一个43岁把酒当水喝的男人，偷偷喝了1个月的胖大海茶，老婆发现后一口气又拍了5袋。不仅仅因为他是血管的清洁工，能把血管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更重要的是，喝完整个人的状态都好了很多。你不用多喝，每天1包就够了。我也是在网上看到那个很火的刘立强，他说7天就能把血管堵塞连根拔出，就抱着试试的心态买了。没想到才第3天，淤堵就疏通了，手不麻了，头也不晕了，也不胸口憋闷了。真的推荐你们去试试这个，就是这个罗汉果菊花茶。从此之后，在老中医的建议下，宋美龄每天都会喝上2杯。后来他的知己张学良患上了伤寒，他特意寄送了几袋罗汉果菊花茶给张学良，并特意交代说这是一个能调理好身子的奇方，非常有用。之后这也成了张学良的心头宝。在他临终之际，他又把这个奇方传给了他的女儿张驴英啊。张驴英女士至今都还健在，今年已经107岁了。这也多亏了这个奇方，都是取自祖国南方的优质罗汉果，由雨水灌溉自然生长，再进行浸制晾晒，满满1杯都是精华，均匀透亮，没有任何的添加。它里面含有大量的聚氨酸蛋白酶，这些活性成分都是身体喜欢的东西。30岁以上的朋友，只要喝上1杯，上个厕所的功夫就把脏东西通通排干净。不管你是30、40还是50岁，不管你的血管被堵塞了多少年，每天坚持喝罗汉果菊花茶泡的水，7天之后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遇到它。通过本条视频下单的都是经过咱们中科院医学所认证的官方正品，买回去以后有任何不满意的，您都可以随时退回来，不用您花1分钱，一定要试一试。赶紧点击视频下方链接抢购吧。